您看到呢，台北市东区的地下街居然有色狼出没。但您看到当时一名女子她低头滑手机经过，迎面却走来一名男子呢，借机撞上，还疑似伸手触碰女子的胸部。女子上前质问，对方居然回说：“我没有看到你啊！”还说要报警呢，就尽量报。警方逮到这名嫌犯时呢，他辩称他是在听音乐，没有袭胸，但还是被依照性骚扰防治法移送法办。晚上八点多，女子走在东区地下街时，边滑手机，迎面而来的这名男子故意撞了过来，还疑似伸手袭胸碰被害人的左胸。女子追上前，嫌犯却立刻逃跑。当下女子吓哭报警，破网提醒其他的女性乘客要注意。他完全不慌不忙，就像是没事人一样往上面走。那我就冲上去跟他，希望能够寻求道歉，不然就是报警。然后，但即使他刚刚撞击力道这么大，他还是睁眼说瞎话，说我没有撞到人的感觉。出去啊！就是这名穿着灰色帽 T 的男子，他才刚走出忠孝附近捷运站，到了地下街就下手袭胸。警方根据监视器找到人，发现他21号在南港昆阳站，也是身穿同套服装，当场被押至带回。他在听音乐，戴着耳机，并没有注意有撞到这个被害者。警方追查发现，这名周姓男子30岁，他几乎搭乘捷运都是同套装扮。虽说他辩称自己是背着包包，没有袭胸，但警方并不采纳。而光是今年1到9月，捷运警察队就破获了22件性骚扰案件，跟24件的妨害秘密案件。也提醒，光是一个车厢至少有6支摄影机，千万别以为人多拥挤犯案就不会被找到，还是会遭移送法办。华视新闻，邱玲、梁宏志台北报道。